世界要我站得高，证明自己很重要。但越往人群里走，心却越来越吵。一笔走路选择退后，不是因为逃跑，而是找到一个地方能安心坐好。没有王座，没有掌声，只有晚风和笑声。一张桌，几个朋友，就够过完一生。不必比较谁走得快，不必证明谁成功，只要彼此能信任，就有安全感相同。当世界关在门外，恐惧也进不来。生活不是表演，只是一起存在。一笔周六的花园，不是逃避，而是选择。选择友情，选择平静，选择不被恐惧拉走。幸福不用被证明，今晚我们一起活着就够。